大家好，我是视频赚不到钱就回家种树的生生，欢迎来到我们新的一期节目《三国赵云传》这个游戏的流程视频。我从这个下好游戏到现在呢，过去好几个小时，一直在找方法，就是可以让我玩，就是这个流畅的玩这个游戏。但是这个游戏呢比较的老，跟我的这个新的系统或者新的电脑不太兼容，所以说也没有找到非常好的办法。玩的时候呢，经常会遇到掉帧和卡顿的情况，可能就会提高我操作的难度，然后大家看着也不太舒服。大家到时候如果发现的掉帧的情况，稍微见谅一下，这样的话我们更新可能就比较缓慢了。另外呢，赵云这个形象，大家可能主要了解呢，还是从《三国演义》这个小说或者是电视剧里面来了解到的。史籍里面来说的话，陈寿写的《三国志》啊，赵云传的内容比较的少，可能就430个字左右，400来个字。不是很多，然后主要让这个赵云的形象从史籍这一方面来讲，这个更加丰满的人物应该是裴松之。裴松之呢，当时他这个受到当朝皇帝的任命啊，去给三国志来做注，就是给这个三国志来做注解，他所以说裴松之的著作就叫做三国志注。其中呢，关于赵云的这个地方呢，他是非常喜欢赵云这个人物，所以说呢，赵云传的注解呢内容是原作的3倍之多，就是他加了非常非常多的这个赵云传的注解。所以说呢，历史传说有一本书叫做赵云别传，叫做云别传，也是裴松之嘛，就是给这个赵云弄了一个注解的合集。但是这本原作呢已经消失了，就是这个典籍已经没了。不过呢，三国志里面关于赵云传的一些注解还是保留了下来，所以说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了解一下，可以自己去看一下云别传啊，然后三国志赵云传啊，三国演义也可以看嘛，看一下。然后咱们这个游戏的一开头呢，就是以《三国演义》这个小说的7回作为背景。好，我们直接开始这个故事。
开场呢，就是赵云啊，就遇到了落荒而逃的公孙瓒，所以咱们公孙瓒，所以咱们现在要帮助公孙瓒抵御一下这个文丑的攻击。文丑啊，是一名大将。我们在这里呢，先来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游戏的一些属性，这也是我做视频的一个风格，想给大家这个稍微讲解一下。咱们左上方的就是咱们人物哦，赵云这个非常帅气的脸，下面就是他马的血条，然后这个红色的就是他的血条，蓝色呢在游戏中叫做杀气值，其实就是咱们平常所理解这个蓝条，也就是魔力值，用来释放技能。左下方的这个淡蓝色的是咱们的体力，影响咱们的跑步，咱们跑步的时候会消耗体力。最左下方这个红色条是咱们的这个经验值，经验值满了当然就升级了。然后我们的背包呢，人物有个背包，马匹有个背包，后期呢可以通过一些方法来进行添加。咱们这块把这个装备放下来了，然后我们按右键呢并不能装备装备，需要左键点开然后放过来才行，因为游戏比较老旧嘛，所以说啊这种操作方式相对比较怀旧。下方的就是咱们这个药品，比如说大家看到这个药金创药，恢复增加咱们的生命值啊，增加咱们的体力值，然后呢咱们可以按这个数字键12356等等来进行这个吃快捷的这个吃药。然后游戏中的属性呢给大家看一下，主要就是生命体力啊，那个杀气我已经给大家说过了，然后攻防不用说了，还有一个敏捷这个属性，相对是游戏比较独特的一个东西。敏捷根据我自己的判断呢，我自己是把它猜测成影响咱们的这个跑路或者跑步的移动速度的，我觉得是这样的。当然呢，其实在网上找的话也找不到一个非常正确的答案，大家可以自己去测试一下，自己来或者知道的话可以告诉我一下。因为是这样的，咱们的装备大家看到我们现在身穿这个鱼鳞甲，头戴玄武铁盔，这两个装备都属于相对于比较重型的盔甲，而装备上之后呢就会降低咱们的敏捷，也就是说我个人理解为啊降低咱们的移动速度，所以然后靴子呢是增加咱们的敏捷的，所以我个人猜测这个是影响咱们的这个移动速度的。在游戏中的有一些这个施法的单位，如果咱们移动速度比较慢，对付他们的话就比较麻烦。同时在这儿可以下马，对，就下马了，当然不是那一个下马对吧，然后这里可以上马，然后其他就没什么好说的了。然后我们在这个游戏中呢其实操作还是有一定难度的，所以我推荐大家使用快捷键来进行操作，除了吃药12356678等等之外呢，还可以快速的切换武器，按 A 键是咱们的弓， S 键是咱们的剑， D 键是咱们的长枪，长枪的话攻击力比较的强，但是出手相对慢一些。同时呢咱们游戏中还有一定的硬直的设定，如果咱们拿一个长枪被一群兵团团围住的话啊，可能就一直被他们揍，然后这个长枪一直捅不出去，所以咱们要灵活的切换咱们这个技能 ASD 键，大家记好了。同时呢游戏中呢有一些 debuff 的设定，比如说我们现在啊这个武器叫做灵石土性，就可以让对方中毒。然后我们弓箭这儿呢有好几个，比如说第一个是火焰系的对吧，可以让敌人的攻击力下降，冰霜系的呢可以让对方的敏捷下降，就是降低他们的移动速度变得行动迟缓，电系的呢就是让他们的防御力下降，所以我们可以给这个弓箭装备一个降防的，然后给这个长剑呢装备一个这个技能叫做升龙回旋斩，就是让敌人这个击出图外啊，就是算一个防身技能，类似这个法师的抗拒火环这个技能，不知道大家玩过传奇大概那个意思。然后这个放一个毒就行了，我们直接前进。好多人说第一关是无敌的，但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这个版本并不是无敌的，第一关我还是会掉血，而且有时候还我好像在这死过一次。咱们清小兵的话直接用群攻技能，开始我们的攻击点硬非常的强啊，大家看这小兵就会被咱们直接给清掉，当然其实用不用啊，杀不杀他们都无所谓。清好咱们技能，咱们这个游戏的战斗呢就不像说单纯的练级或者如何的，所以我呢可能就不会像咱们玩其他游戏一样啊，这个把咱们的这个战斗都剪掉了，我们这个系列呢可能就会保留比较多的战斗了，大家到时候可以选择加速观看。哎，这个看到我们的这个长枪已经捅出去，会有一个非常长的硬直，捅出一个枪花，捅枪花非常的好看，但是可能就被敌人揍好多下，因为我们现在第一关的时候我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掉血什么时候不掉血啊，所以很奇怪。没关系，咱们正常如果打的正常打的话也要这样打对吧，放风筝很简单，这个文丑一会儿就被咱们毒死了。文丑呢也是一名大将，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三国演义》的第七回，虽然不是正史，但是演义小说呢还是有它的独到的娱乐性，观赏性也非常不错。就里面就讲了文丑啊是如何这个击杀了韩馥手下的某一个大将的。韩馥呢就是被袁绍的这个计谋啊把冀州给夺取了，但是他手下的两个将领是明白事理的，他们当时准备伏击袁绍袁绍，但是呢被颜良和文丑一人一个杀光了，那我们已经没有了真气，上一把捅死了。好，
游戏中呢，这个我个人觉得我的配音功底非常的弱，所以说呢，他们的对话我就不给大家来说了。同时，大家看到这个专门选了一个繁体的这个版本，所以说大家看起来相对的更有这种历史感一点。虽然玩个游戏有这种感觉，好像挺好玩的，好像挺可笑的，不过我觉得这样更好一些。所以大家呢，就是劳烦一下自己的眼镜啊，这个自己看一下这个字幕吧。此时呢，咱们赵云啊就立下了自己的誓言，他说我早已立下安邦定国拯救黎民的志向。也就是说，有一说呢，就是当时赵云其实因为冀州嘛，就是河北这个地方，对吧，冀州牧就是韩馥，冀州牧大概就是这个地区的最高长官。然后当时呢，这个冀州啊已经归属于袁绍麾下了，因为这个袁绍使了这个计策，我刚刚给大家讲过了。所以大家好多人都说啊，这个当时基本上全冀州人都是袁绍的手下，但是赵云就不同，因为他有这个志向，他觉得袁绍和他这个志向不符，所以说他选择了公孙瓒。但在后来呢，他可能发现公孙瓒和他这个志向也不符，最终呢选择了刘备。什么都无法阻挡我的选择，你需要的游戏难度继承咱们的一项风格，挑战难度。同时在这里我再插嘴一句，非常的不好意思，咱们这期显得我比较的啰嗦。我们这个流程呢，怎么说呢，这个游戏的合成的配方非常多，所以呢我可能不会说去追求把每一个能合成出来的东西都给大家展示一遍，但是呢，而且我也不会使用复制物品啊，这个然后复制金钱啊，这个bug 赚钱这样的方法给大家玩这个游戏，我就是正常来玩一下啊，这个该死的地方死，该难的地方难，让大家来进行的就是相对原汁原味的看一下这个游戏。我们直接选最高难度开始。此时呢，我们的游戏才算是正式开始。我们一开场呢，其实就是给大家说了一下咱们目前的情况，就赵云他们的这个村寨或者村子被山贼袭击了。同时呢，赵云和夏侯兰的不同的反应就奠定了这两个人的性格，其实跟历史也是有一定的关系的。夏侯兰这个人物呢，我要给大家多说一下。咱们刚刚这个赵云说话就是说啊，我一定要学武功，这个镇压山贼，不要每次都这个逃跑。夏侯兰就是相对比较文弱一些，而夏侯兰这个人物呢，在三国演义中啊，是在博望坡之战中出现的。然后他是这个曹操麾下嘛，然后博望坡之战跟随夏侯惇，然后输给刘备了，被这个擒获之后呢拒绝投降，然后就被杀掉了。但是在这个史籍当中呢，比如说云别传当中，夏侯兰啊和这个赵云是同乡，这个就跟咱们这个游戏的设定是吻合的了。所以说咱们这个游戏的设定应该是借鉴了云别传，而夏侯兰和赵云是同乡的，所以说他们在这个博望坡之战啊，夏侯兰被擒获的时候呢啊就被赵云给劝降了，或者说收服了。然后他从此呢就为刘备来做事，由于他呢通晓一些这个法律或者什么的，就跟咱们现在看到的一样，夏侯兰呢就想学这个治世的一些本领，所以呢他就是做了刘备军的军政，军政呢就是掌管军事啊刑罚。
管这个军刑啊，这个刑罚执法的一些人。这样呢，咱们现在就三个人继续前进。此时呢，赵云就决定啊，要去山上找仙人学武艺。夏侯兰这里就说：“你这个武功再强，也只是匹夫之勇，最多能够对付几个山贼罢了。要治理天下，还是要多学，多读书，然后啊，学学政治啊什么的，治世之才啊。”樊娟说：“不管怎么样，咱们都得把这个侵犯咱们村子的山寨成员给干掉，这是当务之急啊。”夏侯兰这里说：“哎，每次你都帮赵云说话，不理你们了。毕竟咱们此时这三个人都是小孩。”随后呢，赵云决定先去找他的哥哥汇报一下，询问能否上山学艺。此时呢，一进来跟这个百姓对话，这是一个老爷爷，他告诉咱们所处这个赵家庄的一个位置，咱们从赵家庄呢往东走，经过山神庙就能到达长山的山顶，就是咱们刚刚来的地方。往西南呢就是黑山寨的强盗啊，有危险，非常的这个非常危险，千万别去。他说往这个东南呢就是袁绍的地盘，不过有些远。北边就是赵云的家啊，这样咱们就得到了这个消息，往北走就能来到赵云的家。其实咱们这里一些 NPC 的对话非常有趣，比如说这个小铁蛋啊，小铁蛋，他就是说这个小娟姐姐喜欢你是不是真的，就是跟着咱们一起这个樊娟没有说话。铁蛋说啊，没有这回事，我就放心了。他说如果你是真喜欢这个小娟的，因为我一向很服你，我就放弃这个我自己的这个喜欢啊。这个小孩人小鬼大，赵文呢就听从那个老伯的指示往北走，来到赵云的家。这里呢咱们见到了赵俊，先前咱们在这个山洞中啊，就是赵俊来调度这些村民们啊，让咱们村民此次遭受这个强盗或者怎么样的侵扰的时候没有损失太多。赵俊说，你这个家伙风风火火跑这么急干什么，是不是又和谁打架了？赵云啊此时说出了自己的这个心愿，就是想去长山学艺啊，不知道能不能成。赵俊呢以为这是赵云想要就是不读书的这么一个借口。随后呢，他和樊秀，也就是樊娟的姐姐，樊秀和樊娟呢是经过一场战乱逃到这个赵家村的。村民们呢都对这一对姐妹，尤其是对这个姐姐樊秀非常的喜欢。樊秀啊是聪慧又能干，大家都觉得他和赵俊是这个天造地设的一对。当然现在两个人还没有成亲。此时呢，这个樊秀就出口了，他说：“俊哥，既然这样，随他的意思吧。”他说：“现在是一个乱世。”穷人家书读的再好也受不到重用的。我们都知道汉朝的时候，对吧，这个怎么说呢，个个都是世家当道啊。你像这个袁氏，然后这个曹操曹氏啊，他们都是这个世家啊。刘备就不说了，刘备那也算，但是呢刘备因为他那个所谓的中山圣王是吧，还是中山什么王，那个人就是非常的好色，这个下面的后代成群，因为他这个非常喜欢女色，不知道搞了多少个人，所以说也让刘备落魄到那个境地，咱们这里就不再多说。赵俊啊，这个思考了一番，觉得自己的这个算是名义上的妻子了，觉得这个樊秀说的有道理，于是呢就同意赵云。他说：“你这个小子练练身子骨也好，总比死读书要强。”这样就同意了。我们赵云非常的开心。随后呢，赵俊说：“长山之上的仙师极少收徒，恐怕你去了他也不会要你。放心，他一定会收下我的。好吧，那就看你的造化了。”去收拾一些东西啊，出发吧。樊秀说呢，仙长的脾气是非常古怪的，我们就不送你过去了，不然的话他可能就是突然一下子闹脾气就不要你了。此时我们需要去找夏侯兰上山学艺，先别急，回到家里啊，来到咱们最喜欢的一个环节，那就是搜刮宝箱。这里有个头巾30两，不过这个游戏这里要吐槽一下，这个随随便便一个箱子就30两，对吧，又30两，然后一个包子应该全都是钱啊。这样咱们打开咱们的行囊，就把咱们的头巾装备上，防御值提高了2点，非常的舒服。大家看到这个吊针了吗？所以我最怕的是战斗中啊突然出现这个吊针，它这个吊针就是持续大概2秒钟的时间，然后就会好，我也不知道怎么来修复。所以呢咱们来到村子的东北方向，来到夏侯兰家，先别急啊，拿个包子再说。游戏中的金创药呢可以给咱们回复600滴血，100的体力，包子呢是回复200点血，100点体力。我们与夏侯兰对话，我们告知他这一个好消息啊，我们大哥赵俊同意赵云去学武了。
夏侯兰非常的惊讶，他真的同意了吗？你姐怎么说？樊秀就是阿秀姐姐说，现在是乱世，除了读会念书还要学点武艺防身才对，也有道理，我也一起去吧。你家里怎么办呢？不要紧啊，我大伯过几天就会回来的。此时呢，这个樊娟就说他不会上山，所以呢他就负责留在这个夏侯兰家，到时候跟夏侯兰的大伯说一声啊，这个夏侯兰和赵云去学艺了。此时夏侯兰加入了咱们的队伍，我们现在三个人呢就重新归队。在这个小脚丫这个地方费了一番功夫，终于走出了夏侯兰的家。大家有兴趣可以跟这些自己玩的时候跟这些村民聊一下天。行，那我们就一路北上前往长山的山顶，路上遇到一个 NPC 叫做香火公，他是负责这个地方香火的。他说什么事啊？我们问一下他长山上的老仙长在哪，他就说就在上面，但是这么多年来仙长好像没有收过一个人啊，但是主角光环是存在的。好了，我不送了。樊娟说谢谢你了，你回去吧。他嘱咐我们到山上学艺的时候一定要下苦功，随后呢就与我们辞别。史书记载呢，赵云身长八尺，浓眉大目，也是那个时候长得比较帅气的。此时呢咱们就来到了这一片世外仙境，我们看到在这个积雪茫茫的这个时候，这里竟然还有许多白兔子这儿活蹦乱跳。当然野兔的抗寒能力是非常强的。我们来到这个房间旁边奇怪，这地方怎么一个鬼影都没有，突然传来了一个老人的声音，都嘿嘿嘿谁说这里没有鬼谁说这里没有人了。一个非常搞笑的老仙人，真的是神仙啊，也不用这么夸张吧，出来一下地动山摇，咱屏幕都震颤了几下。这个白须老人说呢，不要再说了，他说我不过是被屋上的瓦片挂住脚了，这个出场的方式非常的帅气。最后呢他询问你们是来干什么的啊？突然另一个神秘的声音传来，他说嘿嘿嘿这个仙人都喜欢嘿嘿嘿，他说左道友过得好快活的日子，左道友左仙人在咱们三国演义中只有一位，那就是左慈，又来了一位神仙了。此时另一个人来了，左慈邀请青衣老道素衣老道一起来下棋，但是素衣老道说你今天可能有事我先走了，随后呢他就消失不见。白雪老人左慈再次问赵云和夏侯兰，你们二人来此干什么的啊？赵云说我叫赵云，他叫夏侯兰，我们是要来拜师学艺的。我如实禀告。你也别装了，我知道您就是长山的老神仙，知道又怎么样了，我又不是你的师父。原来是这样，那就好办了。老神仙刚才那么威风，我们也可以下山到处讲一讲了也就是说我们要把他这个脚丫子被这个瓦片挂住的这一个狼狈景象跟这个四处的村民大肆宣传一番。这个白须老人说得我收了你们了，受不了危险，好小子赶快磕一百个头再说。他想找回场子，但是咱们的赵云呢，其实大家看到他的性格现在小时候就比较的跳脱，我们还不知道你是不是真有本事，我们要确定他有这个本事收咱们为徒，咱们才想要这个真正的拜师。白须老人说出了这一个事情的重点，为什么要收咱为徒？他说看你们的资质还不算太差，一般这个话就反着听，说明这个赵云和夏侯兰资质都是非常顶尖的。高姓大名左慈，江湖道号暂时不知道。他说想到我这里学些什么呢？赵云说我想学高强的武艺，出去之后能够降服坏人为百姓做主，志向还算有一点。结果他向咱们展示了他这一个法术，挺帅气的，这个特效估计一毛钱都不止怎么样，想不想学？这么厉害，我想学。这个要求太高，这个法术太难了，你现在没有基础根本就学不会，那你拿出来吓唬小孩子。夏侯兰说话也非常有意思，左慈说这叫先声夺人让你们见识见识，知道一下天外有天人外有人道理，不要再骄傲了。随后呢他就收咱们为徒，这个收徒看起来非常的草率，其实是有咱们赵云和夏侯兰身上这个独特的资质有关系的。所以我们赵云呢就拜见了师傅，问能不能教一些功夫。这个左慈一眼就看穿咱们夏侯兰和赵云两个人的资质，不光是资质，两个人的志向或者说是这个心愿心态，对待这个处事的态度都是不同的，所以他打算因材施教，给了咱们两个选择，一个是技艺，就是增强咱们的武勇和武力，到战场上可以以一马当先横冲直撞，另外一个呢就是叫做玄术，要多动脑子，暗中施为毫无不费吹灰之力毁灭军队于无形之中。其实我个人是很喜欢第二个的，但是咱们赵云男子汉大丈夫，要学就学武器，到时候酣畅淋漓战场厮杀。
夏侯兰呢就比较喜欢这个玄术，他觉得玄术才比较有手段。左思果然就说，小云适合学习技艺啊，小兰适合学习玄术，这个称呼变得够快的。最后呢他说，那我就先教小云剑术枪术，小兰学习玄术，好吧啊，就这么教了。最后咱们就学会了新的技能，小赵云和小夏侯兰啊，在这个地方呢就过去了几个月的学徒生涯。左思说怎么样，师傅这些天啊传授的心法口诀都记住了吧？啊，早就记住了，不过您总是让我们拿些树枝木条之类的拿剑枪耍，什么时候给我们真东西练练呢？所以我们就回屋进行一番收拾东西啊，其实是我自己更喜欢把这个称为搜刮，一些药、皮甲、木剑、木枪。哎，这个墙上这把剑，我就怀疑为什么不能让我拿起来呢？我们现在获得了一个新的药材种类，一会儿来给大家看一下，这里有20块钱，还不如咱们这个赵云家里有钱。这个种类叫做清心散，增加100点生命，但是呢能够解除眩晕、冰冻、中毒、火电击啊等等这些 debuff 全部都能解掉，虽然补血比较少。咱们这样呢不就把这个枪剑皮甲装备上，我们的防御力进一步获得提升到了7点，然后攻击力呢也高了一些，到了8点。走出这个房子与左思对话，东西都拿到了，没错啊，不知道真正用起来怎么样。随后呢咱们就得到了第一个历练任务，就是叫这个左思师傅要测试一下咱们赵云和夏侯兰的学艺进度到底如何，有没有胆量去那个地方，还是值得一去的。里面有一个妖术师，他说啊，我把他镇了几年啊，可是他最近好像摆脱法力又要出来了，你们把那里清理干净了再回来找我。想不到吧，就在我的院子后面一个山洞，进去就是了。师傅这么优雅的地方，想不到后面还藏着这么阴暗的这个角落。我们看到赵云其实是非常非常会说话的。你小子啊，现在连你这么啊，现在这个随你怎么说了，进去之后如何如何。这样我们接到了一个新的任务，就是去师傅的家里的后院。我们一进入这个地图呢，这个屏幕就给咱们提示说，咱们这个同伴生命不足一半时，要把回复的物品放到地上，帮他们回复生命。他们就是咱们把这包子，比如说这样扔到地上，他们就会自己过来吃啊。啊，咱们目前不需要这个功能。SS 键就是咱们的这个剑啊的攻击，这个是枪的攻击。咱们每个武器呢都有这个耐久度的，大家看到30杠30，就是耐久度不够了之后就不行了，就坏掉了。然后我们现在的属性，现在暂时没有其他的技能点等等。我们这个任务大家要注意，咱们这个地图上一共有2个，大家看到按住这个 TB 键可以显示出这个小地图。咱们师傅说让咱们杀一个任务咒术师，大概左上方。其实在这个咱们这儿往前面中间一点的话，有第二个咒术师，一定要把他也一块干掉。都把他们击杀的话，就能掉落一些好东西了。我们现在面对这个地方的主要敌人就是这个木头人，非常的简单，让咱们的队友这个扛在前面就行，那我们现在揍就行了，很简单。然后这边有个宝箱，这个敌人呢只有这一种攻击方式，就是近程的这种攻击啊，我们换长枪捅就行了。大家看到他们会掉落一些固定的金钱，这金钱都是固定掉落的。然后这儿还有32金钱，这样呢我就把大部分战斗都减掉。击杀一定数量的木头人之后呢，咱们就可以升级啊。我们现在这样属性这儿就多了一个技能点。前期咱们这个现在目前啊只有这个剑术和枪术这两个大技能，我推荐大家呢就是先不要点这两个技能，提高咱们百分比的伤害一般是到后期才点的，因为咱们现在基础伤害比较低，那现在点他们的话我个人感觉性价比不是很高。那么从刚刚这个地方上来呢，哎，大家看到咱们小地图大概在这个位置上方就有这个第二只妖术师啊，就是咱们杀不杀他都能完成这个任务，但是杀他的话能固定爆一个凤羽，凤羽是一个非常好的炼化啊这个物品的材料，我们等一会儿到他身边的时候再来给大家这个演示。这个场景呢还能掉落这个首辅，大家一看到黄色的这个名字就以为是跟咱们暗黑二类似可以辨识啊，其实并不是，因为咱们赵云只能够使用长枪长剑和这个弓箭，所以说这一个首辅呢是一个货品，咱们可以把它卖给商人来赚钱。同时有一种有一些这种黄色的不能装备的东西可以用来炼化成武器啊，也是非常有趣的。我们从这里继续往前呢就见到一个咒术师啊，就是我刚刚给大家说过的那个地图那一个地方的，这样咱们因为升级了所以说不需要。这里继续注意走位，因为我这有点卡掉，不要走到这个火上， NPC 的话比较蠢，他走到火上被烧死的话咱们就会失败这个任务，戳他就行了。哎呦，大家看这个火焰躲开就行了，哎，他一放施法时候躲开，这样我就把他干掉了。掉落了一个凤羽，是咱们这个地图必定掉落的装备，同时这个宝箱呢能拿到一个智慧之水，把它吃掉。我们看到凤羽啊，
非常的好的一个材料，他说可以炼化出这个火凤凰书，是一个炼化出来的一个道具。同时呢，这个凤羽和龙鳞再加上咱们任意一把武器，可以炼化成一个这个永固武器，就咱们这个武器的耐久度就不会降低了。然后咱们这个地图上还有固定掉落一个皮靴、一个皮帽、一个布帽，就是给咱们这个装备增加防御力的。大家看这个卡顿，最后咱们来继续找这个地方的怪物的麻烦。在这里呢，咱们就遇到了咱们这个任务要求咱们击杀的这个咒术师，在咱们的屏幕右上方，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那个蓝袍，过去的时候他就会哈哈狂笑在说话。啊，枫叶力量竟然削弱了，如何如何，终于有了翻身之日了。什么人啊，我们是这个左慈的徒弟，也来让你多住几天啊。咱们这个队友啊一下就冲上去了，我们最好让自己来吸引一下他的火力啊。哎，他要放火了啊，绕开就行了，我们这个操作还是得有的。来，绕开，升级了，绕开。好，这样我们就把他击杀了。他会掉落第二个智慧之水啊。我们这个地图怎么说呢，总的来说啊，这个掉落是随机的，有一些随机物品，有些固定物品。向大家看啊，我们现在这一个两个智慧之水啊，已经获得了一个凤羽，然后一个手斧，然后皮靴和布帽啊，这都是固定的，咱们都已经获取了。然后我们现在技能点数来到了5点，但是什么还没学。然后同时有一个枪的技能是吧，一直没有用，好像是刚刚学会的吧，暂时也用不到这个技能。大家看的就是这个样子，没什么用。这样我们就可以回去跟这个师傅交差了。我们回来之后呢，就跟可以跟佐斯聊天。他说啊，你们学了什么呢？夏侯兰说，我学了一点点玄术。他又问赵云，赵云说，我好像什么都没学到。他说你这个谦虚过头了。赵云说，我真的好像什么也没学会啊，好像是剑啊、枪啊什么的啊，那些才厉害的。这样吧，前山最近生了一大窝兔子，好好的青草都给他们吃光了，害得我仙兔我都没法吃草了，因为都被他们吃光了。最后呢，他要求咱们去杀30只兔子，然后他最后说，记好了，前面山上的野兔可别把我这里的仙兔给打了，可是我喂了几十年的，放心吧，不会弄错的啊。打这速度快的东西呢，除了弓箭，别的武器是不趁手的。他说，这次我要传弓箭术给你啊，谢谢师傅。然后呢，他给了我们一些弓和箭支，然后呢，咱们就有了一个新的技能，弓术，在这儿。这儿我们这弓是入门的，弓术每次提高呢，会增加伤害之外，好像还可以提高咱们这个箭支携带的数量。我们现在有4点的这个技能点了，然后有个技能，这个梨花枪法，梨花枪法，将枪舞的这个团团转，敌人进不了身啊，梨花乱舞，这名字挺不错的。这儿还有一些宝箱，咱们这个没有拿，这是智慧之水啊，拿到之后直接吃掉。这个是一个箭支，中间那个就别开了啊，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开一下，算了，给大家展示一下吧。咱们就会被冰冻啊，冰冻啊，这走路就非常慢了。然后呢，下面还有两个宝箱，我们去搜刮一番，帮老师傅的老人家这个整理一下他的这个东西。这儿也是钱，30块钱。然后这儿还有个箱子，开出来一只兔子啊，开出来个兔子。所以我们进来，哎，好，按这个 A 键就可以射这个兔子啊，射程非常远，只要射过去，基本上就把这个兔子射死了。但是他们的移动速度非常快啊，这只要鼠标点住就行了，很简单。我看到，当我们啊这样杀兔子，说再打3只就可以完成这个任务，就够30只了，所以系统是给我们提示的。这样呢，我们就剩1只，我们这个前山的兔子已经清理干净了。夏侯兰说好像没有兔子了吧？一共打多少？一共才29只，差1只怎么办呢？上山再说吧啊。然后最后呢，咱们就回山。谢谢咱们的师傅特别叮嘱咱们啊，不要杀他养的仙兔，然后我们把这仙兔射死，这样我们就够了30只。最后呢，咱们与佐斯对话。他说，看来我还没白教你们，你们已经啊能够领悟一些东西了。我个人觉得他这儿说的这个意思是有深意的，就是说他现在叮嘱咱们千万不要杀他养的仙兔啊，如何如何，就是教给咱们做事要懂得变通。感谢您的辛苦栽培啊，栽你个头，还是打了我养的兔子是吧啊，要不然凑不到30只。好吧啊，那就算了，我再教点别的，你们记好了，一个后勤术加上这个必杀技都是很管用的。于是呢，咱们就学会了一个必杀技，是这个常见的必杀技，叫做升龙回旋斩。差不多了啊，这个是把这个敌人打出圈外啊，类似抗拒火环这种作用。随后呢，他问咱们听没听过殷墟，就是当年殷朝啊那个衰败之后留下来的废墟啊。随后左慈呢就感慨了一番，当年这个殷商啊商王朝也是鼎盛
一时无两，但是后来这个还是衰败了，就是因为这个最后那个赵军，最后那个纣王荒庸无道，昏庸无道。随后赵云就感慨，我们现在所处这个乱世难道和当年也是一样吗？左慈说，还是不同的，混乱的局面是差不多，但是咱们如今的这个君上帝王还有这个振兴之念，只是回天乏术而已，但是百姓遭殃啊，那都是彼此相同的。赵云此时立誓啊，他说一定要出去啊，平定祸乱，为百姓出力。出去之后，夏侯兰也是赞同。随后呢，左慈说，你们的心愿很好，但是咱们还是需要一番训练。他说这次派你们到一个比较阴森可怕的地方，阴森可怕，一个上古废墟啊，年代啊，来历未考，里面有不少很不错的东西，不过呢，危险的敌人也很多。别说了，把地图给我们吧，啊，我们比较干脆。他说这个地方你们走过去恐怕要好几个月，还是为师施展仙术来送你们一程吧，站着别动。随后一个太极图凭空出现，我们就来到这个上古废墟之中。我们接到这个新的任务，就是这个消灭废墟中的妖尸啊。这个咱们这一期就先到这里，下期再见。